Elephant Libraries 开发了一个新的功能 SB-1，它是集音版、鼓机和无尽环境噪音于一体的功能，可以描述你想要听到的任何声音。现在呢，已经向公众试用，这是为直播者、播客和表演者开辟了一种新的可能性。如果你想要保存或者是分享，你需要一个免费的账户。这里是它的一个网页版，链接我会放在说明区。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界面，这是周围的，这是一个按键，这是声音，这是默认的，这是预设，这是新的一个提示。在这里你可以写一些提示，这是一个循环的，这是一个重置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默认的，这是天气，这是鼓声 MV， 这是动物的声音。我们先来听一个天气的一个声音，这是一个雨声。说错了，这是一个水声。我们再听一个风的，在这里呢，它有一个雨声，我们可以听一下。我们将两个加到一块儿听一下。它也可以两个放到一块儿来听。这里是鼓声，我们听一下。就是这样的一个声音，你可以两个叠加到一块儿，就是这样的。这是 MV 的，我们随便找一个。这好像是炮声。在这里呢，是一个动物的声音。我们听一下狗叫的声音。我们可以听一下猫的声音，同时让它加一下狗的声音。这两个一块儿你都可以听得到。在这里呢，你可以使用它的一个循环能力，比如说我们听这个，这样的话它就会一直在这里循环。随后你退出就是这样。我们也可以使用让它给我们生成一些这自定义的一些文字，我们接受。这是需要登录的，谷歌登录，我们确认，它需要验证一下，这不太理解。总之这样，你登录之后就可以了。我们不去登录了，这有一些复杂，一直验证不成功，我们不管它了。关于 Elephant Libraries 介绍的新功能的视频我分享完了。如果你有什么样的问题，可以点击下方进行评论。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